好，大家看一看左边右边，所有人回来了吗？好，如果还有什么朋友在厕所的话，请叫他通知他们，通知他要开始了。所有人都回来了吗？回来了，大家都回来了吗？我们可以开始了。好，经过刚才一轮的比赛，我们的前三名已经出来了。首先就是我们以59分暂时领先的是北斗七星，接下来56分猛鬼总动员。最后也是56分的有女皇星，那就是我们三队，就是我们今天的最强的三组。然后呢，现在我们要进入 Danger Round， 这时候他们要跟我们的 Pursue 队伍，对 Pursue 队伍相比赛。所以呢，我们先欢迎我们的 Pursue 队伍，他们的开场表演，欢迎。我也不知道都是好，好，那我们先邀请我们的粉丝队伍队雷北斗七星，请北斗七星上台。还有我们是队，我们都还有什么阵型？我们都队雷北斗七星。请两队摆好你们的阵型，并请队长出列。请出列。队长，我们都的队长，还有北斗七星队长。好，那你先。好。是花，所以由我们的，对不起 ，Danger Round 都是由 Fasil 来挑战的。对不起，我又错了。好 ，OK， 由我们的我们都挑战北斗七星。广告直销。那有请我们的张老师给我们解释这一部戏。好。
那广告直销这个游戏呢，因为呢我们进入 Danger Round 就是最高分数的三队队伍，所以呢我们就玩一些他们在课堂上没有学过的 game， 所以他们头一天接触这个 game， 好，所以先给掌声他们好不好？鼓励一下，鼓励鼓励。好，广告直销呢，这个 game 是什么的 game 呢？这个 game 是1分钟的 game， 一分钟之内，我们观众呢就会选一个物品，这个物品呢就是大家都不喜欢要的，可是呢就放在他们手上呢，就用各种各式的方式去卖广告，让我们想买，比方说歌舞啊，或是使用前使用后啊等等的方式，然后就让我们很想买这个，那就成功了，就等于你们立即的去做一个广告给我们。 把手头上大家都不喜欢的东西，比方说越刷越黑的牙膏啊，或是越洗越掉头发的洗头水啊等等，这个是一个例子。OK， 好不好？清楚了吗？好，谢谢。清楚，那我们需要一个商品。来，观众们有什么意见？什么商品可以卖吗？不会有人买的商品。来，这里的观众有什么想要的吗？ 十，对啊，还有什么东西吗？中间有一个在洗手吗？你？哦，不是，伸懒腰。好，还有呢？臭袜子。越洗越臭的洗衣粉。好，那我们就是臭袜子，臭袜子。好，那我们就用臭袜子吧。 你们两队谁先玩呢？好，粉丝队先玩。请粉丝队出来，我最后我们都，给他们数秒钟准备，15、14、13、14。我买了臭袜子之后，我想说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我们都臭。
接下来我们要请上来的是猛鬼总动员。 我觉得他们服装放很多心思，他们服装很赞，很好看。现在我们由粉丝队来挑战我们的猛鬼总动员。我们最后我们都挑战你们，猛鬼总动员坚持求。好，猛鬼总动员，你们是否接受挑战？ 所以剪纸条是一个什么样的游戏呢？我们再有请 Jacky 老师给我们讲解一下。好，首先呢，我想问一下，等一下，你那些纸条足够吗？而且有没有结起来啊？要结哦，你不结的话，你都看到上面写什么，要怎么做？不行，拿着起来。对啊，不是，现在来不及啊。所以呢？ 那就不叠了，那就不叠了，那就直接够不够？够够够够，好，我解释一下啊。首先呢，这个纸条呢就要叠起来的。OK，好，然后呢，我们的工作人员呢会把这些不要紧的就这样子丢吧，然后呢就放在地上，他们会把这些就是观众写的一些纸条，里头呢会写了一些。 问题啦，或是谚语，就是押韵的语句，然后呢，还有一个动作的指令，然后呢就会洒满这个舞台上头，然后待会呢他们就会发展一个故事，在这个发展故事里面呢，就要运用这些纸条写的东西，用在他们的故事里面，而且要弄得很合理、很有效果的。OK， 明白吗？明不明白？就是剪到的时候，比方说里头啊，可以示范一下。 如果他们现在说为了公平起见，他们现在把它折起来，不如先玩另外一个游戏，还是不是？现在就考验我们主持人的。好，那我们现在马上就来。把纸条给我。拿几个纸条给我。不愧是我第一代的Theater Sport 的学生。好，比如说，要剪纸条，新加坡的第一代的。 啊，不是，助理才是第一代，你们是不知道第几代的。OK， 好，来，你们啊，就两个傻瓜。<笑>好，来，你们在游乐场，然后好，发展故事，来试一下。好，那不能歧视哦，只是傻瓜而已哦，你过分了。嗯。<笑>哇，这些沙子好好玩哦。 有人之初性本恶，但是我觉得还是性本善比较好啦。我要对上，我要对上，我要对上，我要对上吧。哎，你难道你是我的前世情人？No, I am your father. OK， 好了，谢谢。所以要用的很好啊，在这个故事里面 ，OK。 真的是纸上头写的，是不是？对。OK， 好，那我们就哇，仙女散花，看大家会不会。<笑>
这个仙女上快一点点，好不好？好 ，OK， 好，时间交给你们。好，请两队各换一位代表上台。<笑>我们有木乃伊对战 B boy， 所以我们需要两个角色，有什么角色吗？舞蹈者还有什么吗？中间的观众木乃伊。有吗？有任何的建议吗？除了他扮的像木乃伊外，还有别的东西？舞员、演员 ，OK。还有什么呢 ？Minion 魔术师，我觉得魔术师好。魔术师不错。那另外一个什么？演员吗？好、啊。好，那就魔术师跟演员在哪里呢？博物馆。好，一个魔术师和一个演员在博物馆，我们给他们15秒时间准备，是真子就会他们觉得我是一只太多人不喜欢我，无论因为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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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是真
队员，请到中间来。现在大家都好忙。大家放，来，谢谢我们的工作人员。谢谢我们的天使。啊，刚才有上台表演的。上台表演的，请出来。你也有上来就不用。好，你也上来。好，那我们首先还是一样，给我们最后我们都 FASIL 队评分3、2、1、8、8、7、7、30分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给我们的猛鬼总动员评分3、2、1、7、7、7、6、27分。好，谢谢两队。谢谢两队，请猛鬼总动员到下面休息一下。 最后，让我们请女黄星上台。好，女黄星，请准备好你们的阵旗。快点，快点，女黄星，快点，快点。好。
阵型摆好了，阵型摆好了，我们的粉丝队，最后我们都挑战挑战女王星。我们最后我们都挑战你们女王星，进歌进曲，进歌进曲。好，进歌进曲，小师。这是什么样游戏呢？好，这个游戏很简单，待会呢他们发展的那个故事所有的台词呢都是唱歌的唱出来，这个歌词呢可以是新曲新，就是新曲新词，也可以是旧曲旧词旧词，也可以旧曲新词，都可以，反正你放到里头的时候呢就跟那个故事的发展的时候是配合的，那就 OK 了，是训练我们演员的一个好像 musical 的一个训练，要唱歌载歌载舞的训练。好，谢谢。好，谢谢张明老师。请两队各派一名成员上台。一名成员，成员唱歌，谁最喜欢唱歌 ？K 歌之王上来。谁最喜欢唱歌？来，就是你了，你看起来就像歌王。好，请歌神对歌后。那我们需要两个角色，有什么角色建议吗？各位，角色建议，角色建议，角色王子与乞丐，王子与乞丐，还有吗？八戒、阿拉丁、伴郎伴娘，阿拉丁、伴郎、伴郎伴娘，夫妻，夫妻，哎，夫妻啊！我觉得应该比较普通的角色，医生跟病人，医生跟病人。好，那医生病人在哪里呢？在哪里？医院，好，在医院，就医生跟病人在医院。我们给他们十五秒时间准备，十五、十四。首先，我们先给我们的最后我们都评分，三二一，88883分。接下来呢，我们给我们的女王星评分，女王星，三二一，88983分。
好，谢谢两队。好，在我们的工作人员在加分的当然，让我们来看一下，小心。所以今天我们的冠军就是北斗七星93分，接下来呢，我们的亚军有女王星89分，然后季军轮回总动员83分。恭喜这些冠军啊、亚军、冠军等等。好，在节目的正式本色，但在结束之前呢，我们可以请 Jackie 老师上来颁发工作坊的证书。大家掌声鼓励，可以有请 Jackie 老师。那我相信这些学生在这三天肯定学到了很多东西，那现在 Jackie 呢，就是给他们颁发一些证书，代表我们对他们的一个感谢，他们来参加我们的节目，我们的活动。现在呢，第一名上台领证书的有动感战队，美亚中学动感战队。上台领你们的证书。还是拍一张合照，拍一张合照。再来是来自星星的我，来自圣婴中学。来，我们动作快一点，谢谢，再次掌声鼓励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有，接下来是猛鬼总动员，来自中正校，中正校。接下来是北斗七星，来自康柏中学。好，来一张合照。掌声鼓励。接下来是来自达麦中学的小麦草。